都说泰国最近有点乱，出门别穿得太好看，那咱这种收废品的小装扮，腰子肯定是卡不断。而且你们看，一回生二回熟，这次连他都戴上头盔了。对了，上次生腌派对由于场地原因，巨型皮皮虾没能参加，今天咱就给他补个生腌专场。俺们等，俺们行。没事，我改装了。Here. Can open a little bit. OK. 算了，这么贵了，4000了。3500。3600。3500。3500，你看，这个没高，换一只。OK。好，这行，这个都有高。可以，留念，注意前方高。扣扣。彻底玩嗨了。三个半点。正当我准备回去的时候，卖章鱼刺身的老板也认出他了。Some seafood in it. Can I try? You wanna try? Yes, I want try. 既然这样，咱也别回酒店了，今天就在这吃吧。但是我万万没想到，大哥好像不太会弄，连隔壁摊位的老板都看不下去了。结果俩人鼓捣半天，也还是没什么进展。等不了了，是时候展示我真正的技术了。此情此景，我高低得整一句，生腌还得艺术家。下一句你们俩，一切准备就绪，咱这就让老板尝尝大潮汕的味道，细细品味。It tastes good. Good.A little bit spicy, but sweet. 幸亏他没挑这只高多的，我都盯他半天了。我苏高一啊，朋友们，没能活着走出市场的虾才是真的新鲜。对了，你们还想看我演点啥？评论区告诉我。